帅哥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唱功了得啊！哎呦，哎，小帅哥，哎，你说句公道话了，你们都是年轻人了，阿是这个他这个 rap 唱那个真的好了，阿是，哦呦，真的厉害！你们现在不是有这个节目了？叫那个老杨，你要知道了，叫那个中国有嘻哈是吧？明年你去参加了，保证你得冠军了。明年没有你这个节目我都不看了。哈哈哈！哎呦，你不要拆穿我了，老杨，真的，我本来就不看了。杨帅哥上去了，我还是就看了，我他妈天涯粉丝。哈哈，哎呦。哦，你们做 rap 真的，哎呦，蛮厉害的，哎，一句话里面要唱好多词了，哎呦，我是这个屏幕里歌词我还跟不上了，你都唱下去了，哈哈，哎呦，每首歌都急得不得了，哈哈，哎，切点啤酒，嘴巴肯定干了吧？我听着嘴巴都干了，哈哈，哎，切点啤酒，哎，那，肚子饿了，这个给你点这个，不要吃那种薯条子，哎，这边有小馄饨的，这家这个 KTV 里这个卡拉 OK 里面有小馄饨，特别好吃的，真的，你信我说。小帅哥，这个拿这个2碗馄饨，来3碗吧，3碗馄饨，来呀，去点，好吃的不得了，这个2碗馄饨，哎呦，真的好吃，哎，垫肚子，哎，来切点啤酒，哎，那差了，黄叔叔这个再给你点2首呢，休息会儿，哦，想听黄叔叔唱了，这个黄叔叔唱什么呢？我想想，哎，这样，喂。我给你唱首刘德华，一起走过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前这个苏州刘德华知道吧？真的，我唱腔一模一样的。来，听，来听啊。雨咦，怎么唱呢？歌词，你原唱关掉了，有原唱我怎么唱啊？是吧？情浓完全明白了，才甘心披上孤獨衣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，當天一起不自知，分開仿似根本生幾次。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義。怎麼好聽的，哎呀，拍手！你看，楊帥哥，阿嫂，哎，小帥哥，你說像劉德華？阿是有點像啊，真的，不黄叔叔真牛逼的，哎呀，哦对了，还有了，哎，老杨，你跟我一起啊，这个我跟你爸爸这个年代都喜欢的，郑智化，水手啊，来，帮我点首，真正能量啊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不要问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？好听吧？哎呦，没，一般性。哎呦，小帅哥，你这个真的是，来，馄饨给他吃。哎呦，你怎么又上厕所了，老杨？你怎么天天上？你还有问题了？你老酒切了几瓶了就上厕所了？杨帅哥，你爸爸这个还是有问题的。这个几点钟了？我看看了，差不多了。你这个还是那去吧，不唱了。你要吃得动了，杨帅哥。把馄饨吃完，我们走了。他这个你妈妈这个催他了。这个不能晚一点就没有下次了。我们及时结束，还有下一次。好吧，你想唱黄叔叔小时大让你唱。哎呦，我呢，我充卡的呀，我卡里面钱用完了。这个小帅哥找我买的那个直接卡里面扣，好吧？现在你们充卡有活动了。好，我下次再来充一点啊，就是基本上用完了是吧？好，没问题，下次我肯定来充啊。杨帅哥今天唱的开不开心啊？回去再练个几首歌啊，这个黄叔下次还要跟你飙歌了。